嗨，大家好，我是丹丹。你们有没有听到我的嗓子有一点点变音儿了？我已经连续有1个星期左右了，晚上只要进卧室躺到那儿1个小时左右，就开始嗓子疼，就是像破了，然后沙挺。但是我白天一点感觉都没有，第二天早晨起床嗓子痒，然后咳嗽，有黄痰，就是感觉每天都可准了。只要一到卧室就是这种感觉。你们有没有和我同样的？就是有没有到医院去检查一下？然后白天也不咳嗽，也没有痰，嗓子一点都不疼。然后有说建议让我吃消炎药的，消炎药你说我白天我也不疼，然后也不咳嗽，也不知道是感冒症状还是咋回事儿。我上网查了一下，有人说可能是慢性咽炎或者是扁桃体炎。像我这种情况，到医院应该是查咽喉部嘛？你们有没有知道的？然后和我一样情况的，就是现在说话你们就能听到，就是嗓子特别哑，就像感冒一样。我也不知道是因为我们东北就是屋里有暖气太干了，所以说只要一进卧室就这种感觉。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的卧室枕套呀或者是被褥呀有螨虫过敏，为什么一到卧室里面就嗓子疼，然后白天一天在客厅啊或者是小屋啊都没有感觉，咳嗽那一大阵子过了，然后喝点水，那个痰都咳出去之后就没有事儿了。像我这种情况是应该看中医还是到医院给咽喉部拍一个片儿呢？我都怕我得咽炎，得咽炎之后应该是不去根儿吧？会不会天天就咳咳嗽，然后嗓子这种感觉？我都感觉我现在说话有一点男人的声音，好粗糙啊！你们有没有懂的，在线咨询你们。